2020中国好声音导师对战持续升温。本周李荣浩战队对战谢霆锋战队。我希望把每一个学员可以推到悬崖边，突破你们的极限。我觉得你在舞台的把控能力，跟你对于这首歌的熟悉度，我觉得是无人能及的。对战开始前，什么样的意外状况竟让2位主战导师都难以招架？就彩排完已经要走了，那天晚上，当天晚上凌晨，导演跟我说，对，出现这个状况，这个不是一件好事，我不可以接受。投票结果的出乎意料，比分持续焦灼状态，所有的导师和学员状态不断紧绷。26比26打平。建哥，你看到这个球踢过来了吗？没关系啊。什么没关系？李健老师，您的选择是？更多精彩尽在本周晚9点，浙江卫视《中国好声音》。